48分，48分，来不及啦！哎呀，快来不及了，得赶快一点。哎，同学，哎，你要干嘛？我赶时间，你不要这样。这香蕉可以给我吃吗？啊！我好饿啊，我好久了。哎，你干嘛？你不搞错啊？呀，呀，还来呀、啊，还来，还来，还来！他们搞错，浪费我的时间呢、啊。唉，真是的，莫名其妙。同学，同学。为什么你都不打我呢？我只不过想吃个香蕉啊！够了没啊？我搞错啊！不要再跟来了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啊，你们搞错，那个人真是太奇怪了，吓死人了！同学，你们搞错啊！人刚不是躺在那吗？哎，太恶心了吧！你够了没？啊！赶快，赶快，赶快，来不及！千玺，啊！我很重要的事跟你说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我现在很赶，来不及，来不及！你嘴巴闭起来，不要跟我讲话，拜拜。不是你听我说，怎么不是？我真的来不及了啦！等一下，哎，不要闹了，真的来不及了啦！哎呀，不要听我说啊！够了没了，我真的来不及了。你不要跑，我真的很重要的事跟你说，就跟你说不要跑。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。嗯，香蕉，这哪招啊？来，那等下给你过来好不好？啊，好险！平常带香蕉果然还是有点用处。哎，糟糕了，时间快来不及了。啊，又，该走了，该走了。这怎么会这样？哎，我应该很准时啊。你也现在几点了？你终于来了，都已经下课了，你来干嘛？下课了？不对啊，不是早上10点上课吗？对啊，10点啊，我没记错啊。李现是8点啊，你已经学习吗？你有没有搞错？还好平常有练有保庇啦，哈哈哈哈。
波比是吧？刚才只有一根，现在我看你怎么躲。